今天来这个小区还是插漏电，它这个总闸、其他的分闸都能推上，唯一这个闸推不上去。一推这个漏电的小方块都弹出，说明是漏电现象。既然漏电，我们把总闸和其他分闸全部关闭，把漏电的线路拆下。它这个漏包下面分成两路线，我们把这个两路线分别给它拆下，然后再测量看哪路是漏电的。一支表北加入户的总零线相当于变压器中阴线总地线，达到城市的，分别测量。零线是漏电的，看这个火线100到头同样是漏电，再看另一路只是不动不漏电，说明这一路是漏电的。这一路零火线都漏电，把不漏电的接在漏保上。漏电的这一路我们先不用管，直接推闸验电。用负载灯泡去验电，来到餐厅，看餐厅这个插头插上是否有电，灯泡不亮，说明这个不漏电的线路不是去到餐厅，然后来卫生间。卫生间这个插座也是没有电，说明控制的不是这一路。然后再看漏电这一路，把零火线直接短接，短接后我们去拿着万用表测餐厅和卧室，因为餐厅和卧室走了一路，我们直接测餐厅这一路就行了。把腕表打到乘1档，看这一路是否这值归零。这是100到头，说明控制的是餐厅卧室这路。既然控制这路，说明卫生间那路同样是漏电这一路。已确定这路控制的卧室、卫生间、餐厅，因为它是老房子，我们没有地线，做个地线。楼梯的接地体已测量接地良好。黑夹子加地线，红夹子加火线。因为它这是老房子，我们直接用仪器找故障点。听声音找故障点。确定故障点在这个暗盒附近后，我们把暗盒下面线管打开以后看一下。经业主商量不想砸瓷砖，这个插座说不用了。既然插座不用了，卫生间上面有个暗盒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找暗盒的目的就是看看这个插座是不是分了2路和3路，去了刚才那个漏电的插座，如果是的话，在这儿把这个线掐断都可以了。但是看来好像不是，下面还有去下面插座的，去上面灯的，我们只能去下面这一路再去测量，看下面这个线管分了2路，等于说右边这个没有穿线管的死线这一路，它是去刚才漏电这个插座的，是去这个方位的，这个线也是拽不动的。既然拽不动，业主也不用了，把这个插座右边线管不接都可以了。等于说右边线管不接，这个插座
废掉了，不用了。然后将盒恢复，把这个插座临时给它接上，虽然没有电也接好。推闸验电，先推总闸，然后再一个一个逐步推分闸，然后测试这一路。每次修完电后，我就用灯泡加负载的方法测试线路。餐厅这一路正常，再去卧室，卧室与餐厅它是一路的。床头两边的插座也测试一下。经业主说，冰柜后面还有一个插座，我们也测试一下，正常。剩最后一站了，就是卫生间这个插座，测试也正常，收工。